观众朋友你好，我是吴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7月14高雄市台语台下晡新闻。咱先来关心早起立法院为着审查监察委员的人事案，国民党为着阻挡院长的提名人陈菊和立军互相下来杀去起卡动手。5月高雄市有一个口仔5的壮新火场，当参加救灾的消防人员对现场拍火判断，提出无共款的指定。中央研究院观察发觉，大屯山内面的火山通道，万不利火山若喷发，真有可能就是对家发生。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早起立法院要审查监察委员的人事案。国民党为着要阻挡院长的提名人陈菊入去议场，和立军互相下来杀去，或甲避风台立委手骨受伤送急诊。民进党这边是指出讲，对方竟然连助理嘛叫入来坐镇斗出手。总是陈菊女士经过书面的报告，声明讲，伊愿做上尾任的监察院长，完成受刷的任务，公营来离开。这是早起立法院进行监察院的人事审查，国民党的立委透早4点就伫伫咧议场外口，7点甲玻璃弄破，冲入去议场占领主席台。那日伫咧议场门口发生真激烈的冲突，互相火烧996。7点15分，陈菊伫咧真济警力甲立营立委的包围之下进入议场，但是因为不便人士破水，转过一届来引起冲突。立营质疑国民党的助理家己去现场拍人，吴秉瑞甲林维洲卡来手来已经拍起来。王定宇是3起用诱破，国民党立委费鸿泰正手挂着伤流血，互送去台大病院急诊。但是国民党党团强调讲，会继续留在议场内底阻挡审查。打架不是我们的目的啊，我们要阻挡你。我们认为你不恰当，我们是少数，我们投票投输你。但是我要让社会民众都知道我们为什么反对。他最不恰当的位置就是监察院长。可是都已经讲好了。也让国民党的人从这边走，都已经走进去了，你怎么会从背后去推？要推民进党的委员，那个是很危险的动作。那日互相指控对手动手点落麻，民众党党团总调赖香莲等人是提报调用行去总统府递交陈情书，呼吁国会爱随启动修宪，轰炸监察院。时代力量是希望会当照审查定数来完毕。包括流血的这些事件，我们是觉得非常的沉重也遗憾哦。整个朝野的对立这件事，就是因为总统的提名，造成国人哗然，造成政党之间的对立，没有办法来咨询，我们觉得非常的遗憾。那如果国民党如果不会问的话，是不是可以把这些时间可以让给我们？早起国民党嘛动员号召500个民众伫咧群贤楼外口抗议，拒绝抽样退回提名。我们拒绝这样子的贪腐名单，我们拒绝监察院中产化。陈菊嘛伫咧人民册发文表示，已经伫咧立法院准备接受审查，希望各党团都会当回归议事的定数，伫咧国会内底就事论事，理性讨论。因为议场起用占领，原本定伫咧早起审查监察院被提名人完全停止，到中昼进前，陈菊都无法度上台报告。根据陈菊的书面报告指出，伊希望会当来做上下尾一任的监察院长，完成最后的任务了后，就会来公营离开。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宜兰县乐明国校要带学生囡仔驶帆船踅台湾岛。早起船只伫咧苏澳港起行，行政院苏贞昌院长嘛专工去甲这囡仔兄弟相送。毋过讲到昨一当内政部长和警政署长的面前，点出治安恶化，造成高雄和台南市2个警察局长撤换落来。苏院长嘛讲，这是因为伊上界重视治安，要求嘛上界严。继续支持。行政长苏贞昌到宜兰苏澳港为随要展开27天1500公里出海踅岛的小学生加油，佮当场讲要拨50万赞助这场出海活动。但是讲到13号，伊出席警政署表扬活动，因为不满治安无好，当内政部长徐国勇佮有警政署长陈家庆的面讲重话，结果高雄市佮台南市的警察局长拢放外人，动作一紧，创下警界高层人士异动的先例，嘛互台南市长黄伟哲有话想要讲，毋过苏贞昌爱大家为另外一个角度来思考。大家可以从另外一个角度想一想，如果我什么都不管，就当着没有什么事情发生，我就只做好人的话，那会是一个什么另外一种状况？大家可以再往另外一个角度想想看。对台中甲桃园治安嘛有出状况，外界质疑为什么局长无受到牵连？苏贞昌重申，伊上重视治安。
蒋内为基层做起，追究责任爱为局长开始，伊做代志的原则一直无变。但警方高层人事真警方外人，引发外界利益，敢是齐国勇甲陈家庆两个伫内斗？苏贞昌伊要求严格来回应。这种过程、这种描述，其实很多都跟事实不符合，而我始终最重视治安，也最支持警察，但我要求也最严格。从各个状况，你都可以从各个角度来问，但我做的基准跟做的原则始终不变。对国民党再度大动作抗议前总统府秘书长陈菊以监察院长洪提名人的身份到立法院质询，苏贞昌表态支持陈菊，但对拿野的行为伊无评论。记者郭灿吴德兴 NG 小组宜兰报道。再来讲真香三杯羹，随着要开始领，来看婚姻关这边的邮局后大饼啊，要互明仔载来排列的民众掠日头。另外讲也传杯仔水甲亏线。不过嘛，提醒讲，虽然已经有用身份证号码分双卡日，不过民众嘛无得确爱节点头前几日去领，尤其要入邮局，同款也是得爱挂喙罨甲磅体温。透早工作人员就赶紧大爆棚，因为自7月15开始，邮局开放领进行3报关，民众去邮局就挂喙罨、扎健保卡，还有1000块。最近天气小山炎好，婚姻关邮局为了让民众排队完进行3报关，有所在通掠日，对邮局外口大爆棚，佮放地准备开线，方便民众。很好啊，很不错啦。阿拉讲，想46想的这样。是很好的。云林邮局的所有辖下的服务人员都会这样穿，那也有的会戴上帽子。如果说有到户外去服务的话，没有的话就是在室内都会穿上这一件。婚姻邮局表示，就大陆西边邮局来讲，会设立个柜台，予民众领3报关。领3报关，会照身份证号码无离分卡双日，卡会当từ拜1、拜3、拜5领，双会通từ拜2、拜4领，拜6无分卡双，开放大家通领。邮局呼吁民众，前几日人较多，会当先闪过，还有逐礼拜一上侪民众来邮局，甲逐日中昼邮局较欠卡手来领3报关，会等较久。我们虽然云林县政府有公布，就是说在云林县出入各个公众场合都不用戴口罩，也没有量体温，但是我们邮局毕竟是隶属于交通部，那交通部对于这样子的还没有解禁，所以提醒各位乡亲，如果你到邮局来的话，还是需要戴口罩。婚姻邮局表示，目前婚姻邮局配到14万套的3报关已经分到各支局。为了分流方便民众，婚姻关39个支局连续2个礼拜六拢会加班，到7月14、10点为止，邮局进行3报关网络注文服务，全国已经成功注文18万6000笔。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台北市公馆这一片空军司令部的复兴营区，自2年外前就招标贸人建设新大楼。但这站检察官煞去查到讲，摕着石头的中华工程公司有含下手的包商，同齐乌西国防部军备局内底一个处长张大伟小将，金额是3000万。啊，国防部嘛证实讲，张小将已经有去到案说明了。火车出第日，工程人员赶紧卡步伫咧施工。这栋长得起的大楼是伫咧台北市公馆，是空军司令部的复兴营区，发包要30亿来起的恐怖在新大楼。刷起红标消息讲，招标的中华工程公司涉嫌基本施工的费用，甲包商联手乌西军备局工业处处长小将张大伟3000万。复兴营区的工程目前是由空军依约来督导执行。至于检调调查的部分，相关人员会持续来配合调查，有去做配合，就是针对检调的疑义的部分，有配合来去做一个说明。高阶将领甲贪污事件有关系，影响国军的形象。检调锁定张大伟，国防部嘛证实，张大伟有配合检调来协助调查案情。为着要落实照顾国军官兵，蔡总统指示推动刑案专案。2年前开始开正8亿，改建全台湾80亿间的旧宿舍，还佫有换新作战的设备。若是负责台海第一线防空任务空指部，野区改建甲款嘛是去用列作重点项目。检调去年收到检举批，内容是真详细，描写中共派人甲钱透过担任白手套的刷胶业者，以现金的方式分配甲乌西的钱交予张大伟，才互这件代志爆出来。就是案件都在侦查当中，就不方便
这个再说太多。国防部强调，讲工业处负责工程案的计划审核，有关工程开标发包各阶段的业收，拢由军政来办，工业处是无介入。毋过是安怎业者会来找张大伟嘛引起质疑。新北地检署徛伫咧侦查无公开原则，无对外来说明。国防部发现重大贪污案，嘛互伫咧当地实施国军年度上重要汉光演习，军演的结果全无去互注意到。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政治的新消息，台湾人甲中国人配亲踮中国所生的囡仔，也是讲对方的情人囝若未摕到台湾的身份证，就会因为这回武汉肺炎未当搁再对中国返来台湾。早起人讲有做小明这阵囡仔的父母嘛出面真情，望要赶紧一家团圆。不过廖委会是讲，迄边的传染症还搁咧举，当时要开放，就搁研究详细。孩子要念书。30几岁小明的家长甲亲人伫大日头下，这是国教总统府头前电前大声喊，希望声音互蔡总统听到。甚至有一寡妹妹因为思念一个伫咧中国的姐姐，当场哭出来。我想我姐姐，这部分希望可以让我姐姐赶快回来。求求蔡总统、苏院长、陈时中部长，让我们的小孩有一条回家的路，有一个读书的机会。这款小明因的家长认为，伫即马台湾的疫情有较稳定，边境的管制措施也慢慢放零，也搁互囡仔返来台湾的计划是一直拖。除了甲厝内人分离，这款小明因也有一学期无去学校，因为无学期的成绩，有拄到休学的困境。这个时候是他们回来的最好的时间点，因为呢，他们回来之后有1个半月的时间呢，其实不会跟学校的同学接触。台湾第6孩童父母自己会讲，这款家庭拢愿意负担小明营返来台湾了的交通加防疫相关费用，也个配合防疫措施，希望政府赶紧制定并且公布具体方案，让小明营赶紧返来台湾甲厝内人团圆。因为伫总统府头前电前，总统府也出面接受电证书。让需要观察中国大陆整体防疫的情况再做决定。政府会配合指挥中心，积极研议相关的方案，尽速协助陆配子女能够尽快顺利访台。刘委会讲，伫最近中国的疫情有个相关的情形，因为涉及咱国的防疫防控措施，当时要解禁，一个需要观察中国的疫情。对相关配套方案，疫情指挥中心甲相关机关拢会积极研议评估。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高雄市和台南市2个警察局长去互警政署入关撤换了后，当有消息讲，高雄市这回是会派警政署的刘碧良副署长去接。因为拄当是市长补选的敏感时期，这也引起台湾民众党的吴益政和国民党的李美珍2个候选人伫咧议论。民进党提名的陈其迈是讲尊重中央政府人事的安排。高雄市警察局长李永贵因为舞厅的命案被换掉，要接的人选可能是警政署副署长刘伯良，但是外界咧传刘伯良甲民进党高雄市长补选参选人陈其迈交情袂歹，中央安尼的动作，互民众党提名的吴益政14号透早批评，这是迫害体制的政治操作。在选举的前1个月来换这警政首长，那除非说警政首长要有很重大的瑕疵，才构成理由。因为治安的考量要换人我觉得这是一个对警察专业的一个最大的伤害。国民党李美珍表示，治安无好到底敢有下台的必要是随人的看法，也是应该以基层警察的福利甲地方的治安来做考虑。我相信局长都是非常努力在维护我们高雄的治安，而且我们这个局长也是做得蛮久的，所以突然间在这个时间点换。我也不清楚说他们中央是什么样的考量。外界怀疑局长换人是警政署为陈其迈伫布局。陈其迈透早表示尊重中央的人事调动，但是未来若是做市长，会用大数据来帮助警方查案，嘛会保障警察甲伊厝内底的人的权益。打击犯罪、维护治安，是地方治安首长最重要的工作，也要负起责任。因为我现在是候选人，所以尊重中央对于警察人事的安排。一个警察局长的人事调动案，因为拄啊好是市长补选的敏感时机，嘛互无同立场的人对这件代志有无同的看法。记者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
来讲日本开放生理往来外国人士入境，头一批4国内底无包含台湾。随要开放第二批，台湾嘛当伫咧含英争取当中。总是外交部表示讲，一切拢还未定案。另外，因为德国的外交部甲官方网站顶头咱国的国旗摕掉，早起咱国外交部欧洲司的副司长嘛讲，这款做法咱袂当接纳。那德国外交部以他一个中国政策为理由，那没有把台湾的国旗放在该部介绍台湾的网页上面。那外交部对于这样子情形，因为它有差别的一些做法，表示无法接受。那因为介绍台湾的网页与跟介绍其他国家跟地区的呈现方式不一致，这样子会对各国的民众造成没有必要的误会。咱国外交部欧洲司的单副司长表示讲，望德国就要较平等介绍各国，唔通有分别甲争差。当然已经请代表处开始沟通当中。另外有消息讲，日本这礼拜会和10个国家互相打合，研究开放入境的详细，台湾嘛包含在内。总是外交部表示讲，一切拢还未定案，咱嘛会积极甲日本争取要列入开放的名单内底。再来关心香港，昨香港一日来新增加52个武汉肺炎的患者，这是4月初1到今加上届济一日。但香港政府就宣布讲，明仔载起，所有的餐厅对暗时6点到过灯工透早5点，拢袂当接待人客伫店内接食。搁有若侪公共交通工区翠暗无挂，相当嘛罚价5000港纸，就是台票19000块。餐飲業係喺每日下午6時之後到第二朝嘅5點鐘咧，係不准堂食，所以只能夠做外賣。香港13新增加52個確診，其中41個是本土感染，暗時嘛閣增加1個死亡病例，累計確診已經有1522個。地首林地外國宣布，從拜三開始，餐廳暗時甲透早袂當佇店裡食，敢若會當包轉去。食物甲衛生局局長陳肇始進一步說明，若是疫情繼續惡化，可能要求餐廳規工攏敢若會當包轉去食。當然咧，如果你再進下一步嘅時候咧，係有可能嘅。為着預防疫情繼續跌斷，香港政府唔敢放令，宣布限聚令恢復到上濟4個人聚會。另外嘛，強制民眾在大眾運輸的時陣一定要掛喙罨，違法的人上濟會當罰5000塊的港票，超市190塊的新台票。香港迪士尼嘛宣布10月開始，閣一屆暫時關起來，林地閣點名還民主派初選。若是初選的目的是要達到35席以上，以阻擋香港政府政策為目標，可能違反港版國安法，一定會依法處理。With the objective of objecting to, resisting every policy initiative of the Hong Kong SAR government, then it may fall into the category of subverting the state power, which is now one of the 4 types of offences under the new national security law. 林地这话才打讲出来，负责通调初选的港大法律系副教授戴耀廷就伫人面册表示，虽望初选创作奇迹，但是同款者的反击甲算中效，可能真紧就会来发生，大家要有心理準備。你見到國安法出咗嚟之後咧，更多唔少嘅傳統嗰啲建制派嘅選民咧，其實都有不滿嘅。今次民主派初選咧，可以話係一次奇蹟，一次嘅政治旋風。根據13暗時公布的初選結果，黃之鋒等真儕少年抗爭派，佇咧初選當中是暫時領先，毋過是體票還未完成點票，上尾結果可能也會變動。港版國安法生效了後，點離開香港的前香港眾志常委羅冠聰表示，目前伊人佇咧英國倫敦，會繼續來做香港抗爭運動的國際線工作。記者綜合報道。之前咱有報講，世界衛生組織 WHO 有派出2個專家去中國，要了解武漢肺炎的詳細。不過，因商人只是拍頭陣，替國際專家的小組先開路，無要進行實際調查。美國這邊病例人數目前已經超過335萬，這當陣換加州病症斷裂牙，州長宣布講，酒吧、餐廳攏都要暫停開業了。在美國加州好萊塢已經有一寡偵片團隊想要重新開始拍片，不過加州的疫情也未解除警報，過去2禮拜單日連續成長28趴。州長紐森13在記者會講，這代表真濟人無防疫的知識。Is a new statewide action effective today. Every county in the state of California impacted by a requirement now to modify indoor operations.
加州7个创业者宣布，19月阵的酒吧、餐厅、健身房一寡室内空间爱关起来。第13州长阁宣布，禁令扩大到全州拢适用，包括洛杉矶在内，已经严重的30个镇，宗教场所、商场加非必要办公厅拢爱关起来。洛杉矶加圣地亚哥联合校区也宣布，8月中开始的秋季课程全部拢转到网络顶。美国首席防疫专家佛奇正乐观地认为，疫苗伫年底前应该当出来。There are multiple candidates that are in various stages of clinical trial. One or two of them will go into phase 3 for efficacy literally at the end of this month. So we're pretty cautiously optimistic that at the end of the year, beginning of this coming 2021, we will have one and maybe more, I hope more than one vaccine that would be available. 世界卫生组织的专家也已经到中国准备调查病毒的起源。世卫讲，这两位专家只是先遣团，会甲中国合作，为以后国际专家组拍基础，因未做任何的实地调查。This is a preliminary advance team that's there to work with Chinese scientists and others to lay out what the main questions and what the approach and what the studies that are going to be needed by a much larger international team that will work in collaboration with the Chinese colleagues over the coming weeks and months. 顶礼拜照西班牙的研究讲，这边的疫情要达到群体免疫，应该是无可能。英国伦敦国王学院对八条病的患者做研究发现，病人好了3个月，体内抗体数量明显的下降，只敢若17%的人抗体数量佫共款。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下美国国务卿麦蓬佩奥发表声明，讲中国伫咧南海近海范围内阻挡别国偷掠，也是开发石油、天然气，美国拢总反对，嘛协助东南亚的国家保护因海洋的主权。另外，顶礼拜美国讲为着人权，要制裁中国伫咧新疆维吾尔自治区一国官员，但中国外交部嘛宣布会对美国提出对等制裁的手段。美中的紧张关系进一步来牵悬。美国国务卿蓬佩奥13发表声明，正式反对中国对南海主权的主张。蓬佩奥指出，中国对南海大部分区域近海资源的主张完全非法，强调讲中国自2009年提出高大线的主张以来，一直无法度提出清楚的法律依据。声明指出，中国若是伫遮的水域骚扰其他国家掠鱼，也是开发油气，或者是各方面来进行这的代志，拢算是违法的行为。美国会甲东南亚的盟邦徛做伙，保护这寡国家海上资源的主权。另外一方面，美中两国嘛伫咧新疆议题顶悬对峙。美国财政部找到以侵犯重大人权做理由，制裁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党委书记等全国等4个人。中国外交部13嘛宣布反制措施，针对几个美国官员甲机构来制裁。针对美方的错误行径，中方决定自即日起，对美国国会行政部门中国委员会以及美国国务院国际宗教自由无任所大使布朗巴克、联邦参议员卢比欧、克鲁兹、联邦众议员史密斯实施相应制裁。华春莹讲，新疆事务算是中国的内政，美国无权利嘛无资格来干涉，呼吁美国爱随撤销有关的错误决定。美方的这些恶意的骚扰、盘查、恐吓，严重伤害了在美中国公民的正当合法的权益，也严重干扰和破坏了中美之间正常的人文交流。那是中国电信大咖华为，伫咧美国积极封杀甲全世界疫情的冲击之下，顶半年的销售营收也是达到4540亿的人民币，甲去年同期比起来是成长13.1%。那就已经解决中国发生疫情了后的销售额大落的危机。而且伫这时阵，英国嘛计划禁止华为参加国内5G 网络的建设，会伫2027年全面甲华为的设备处理掉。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讲，美国一支加入美国国家骹球联盟 NFL 到当有87年真出名的华盛顿红人队，他宣布讲，为着避免搁再落人的话病，讲是伫咧藐视美国的原住民，已经决定要将自来用遐尼久红人队的队名甲标志，拢总改换掉了。就伫咧赞助商小联赛卫青界线，表态拒绝种族歧视。美国骹球 NFL 华盛顿红人伫咧 Twitter 宣布要甲队名甲队徽改掉，红人即个已经用87年的名，都要加入历史。The Redskins is a family. We have nothing against the Native Americans at all. And matter of fact, some of the Native Americans support the team. Don't wait for people to
knock down your door to do the right thing. You can take some leadership now. 红人的头家史奈德捌表态无要改名，不过赞助商联邦快递施压了后，态度有较软软。联邦快递1999年甲红人以27年2.05亿的美金，摕到因主场兰德洛夫的冠名权。另外，运动品牌 Nike 甲电商的龙头亚马逊，拢甲红人球团的商品摕落来，无要卖啊。It is obvious that sponsors are willing not only not to take on the team, but to leave the team, and that's where the majority of your financial support is coming from. 伫咧弗洛伊德的事件了后，美国各地发生暴动，甲上场无凭证人物的雕像演互倒，连职业运动队伍的名，甲种族歧视有关系，拢去互提出来讨论。红人嘛，正做即个事件了后，全美国第一个改名的职业运动队伍，美国职棒克利夫兰印第安人嘛，正咧考虑要改名。白宫发言人麦凯尼嘛表示，总统川普认为讲，美国原住民对运动队伍改名应该会真生气，而且举例讲，有真侪原住民拢表示，对因家己的种族甲皮肤较深的色水是感觉真骄傲的。记者综合报道。搁来关心国内6都的消息。今年5月，高雄医学大学附设病院前任的院长赖文德医师，查某囝含囝婿一家口5个纵身火场救拔转来。但迄日参加救灾一个消防人员，即阵说讲，若现场换用较细颗1寸半的水管去拍火，人命就保会掉。总是早起高雄市消防局实际出来操作，表明讲用大颗的水管判断是正确无正差。大楼4架木烟散布，火嘛烧甲真旺。这是今年5月份高雄市大连街这栋5层楼的透天厝火灾状况。迄当阵消防员使用2.5寸口径的消防水带，冲入去厝内底抢救。名医赖文德翁仔某伫咧3楼疯救出来，毋过伊的医生查某囝甲囝婿，还佫有3个真细汉的外孙，拢不幸伫咧4楼咧死亡。即马代志经过2个月，参加救灾消防员向平面媒体来投诉，讲迄当阵若是会当换做小口径的水管，机动性会较好，可能会当甲人救出来。这个现场指挥官判断错误。你在那么大的一个载火量之下，你用1/6去压制的话，你连火点你都打不到。你火点打不到的话，你根本没办法再往前攻。那你没办法往前攻的话，你可能会受限你在1楼或者是2楼的位置，你根本要上到3楼、4楼都有问题。高雄市消防局实际进行水量的测试，2.5寸口径的水带，无论是水量还是射程，拢明显赢过1.5寸。若是针对基站消防员提出，迄当阵甲3条大口径的水带提起去4楼，结果抓来造成水管伫楼梯头拍结，水送袂出来的问题。毋过以现场实际测试结果来看，电都是小口径的水带开拍结。发生消防人员殉职死亡，会召开这个灾害事故调查会。那这个的话，就是由中央来负责调查。那除了这个之外，就只有从火灾的那个产调报告书或者是火警的检讨会议里面，才办法去反映说关于救灾现场的一些问题。面对基站消防员指出，迄当阵的会场指挥官单边动坚持爱第一线消防员干内当摕2.5口径的讲法。高雄市消防局副局长王宗典表示，一切拢是照现场的火灾状况来做判断，并无强制规定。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公园来讲台北，明仔载台北捷运公司要开始踮双连捷运站边动工改善公园的设施，嘛要将民生西路45巷西坪这头无洁白的单仔拢牵起来。但这个店仔头家的自救会是要求公司要接案，总是台北市市长处表示讲，这款安排是要甲单仔切互规平，若受到影响的嘛会辅导转去别大市场排。明仔载决定会照时间开工。4级不要说再见。双连市集主题会成员摕着抗议牌仔画口号，要求台北市政府暂缓时间保留双连市集。因强调市府无开工程说明会，15拜3就要设施工的抢位啊，直接影响民生西路45巷西坪单的生理。不是说抗争，我们不让他做，我们只是说请他分段的施工，让我们这一些摊商200-300个摊商可以得以生存，把损失降到最低。双连市集主题会强调，并不是要全面主动工程，而是要求分段位、分段施工。台北市原也基成员认为，台北市政府不应该熊熊就要施工，应该加大沟通协调。做双连西侧的市场已经做到了，就是组织自治会的这个程序，但是问题是呢，却没有好好的跟他们沟通，后续我们怎么安置西侧市场的这个未来？不过台北市市长处强调，
台北政府的新中山线上公园改造计划，6月底时阵有开说明会，而且唔是要消灭单，是要把单集中到另外一边。主要是因为巷仔想话，我公园这边的路爱拓宽，两边需要去整合。我们希望说可以在单侧去经营。市府没有要把民生西路45巷整个摊贩去做一个清理，这个事情是不存在的。最重要就是我们消防通道。到时候发生火灾，谁要负责？市政府应该负责，不然就是这一些摊商要负责。他们如果愿意，可以帮我签切结书。当地里长提切结书要求自治会成员签，若是无拓宽，以后若发生火灾由因负责。因讲自治会成员是由黄宝条示范，讲这条巷仔路是跨3.5公尺，符合消防法规，无需要拓宽。但是市长司讲，若10个这寡单无配合搬，依法会开单罚清理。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换来看新竹。便若上下班的时间到，新竹科学园区四边塞车的问题就真严重。新竹县杨文科县长当就讲，下塌拢嘛是因为园区内面的车积翻头，嘛望管理机关就要要求园区内底的企业上下班的时间爱拆开。总是新竹科学园区的管理局嘛回答讲，若要强制厂商来配合这站，确实是有困难。上班时间一到，新竹县要往科学园区主要道路，差不多逐天就是出现塞车的状况。新竹县长指出，园区设立40年以来，造成新竹县塞车问题，且透过县市智慧交通控制系统，一看就知影主要原因来自于园区内车流为内底塞出来外口所地数。我们竹科里面的道路的这些在尖峰时刻的这个分流的车道不足。那第二个，我们建议竹科当局也可以让我们所有的企业的产业能够来分这个时段来上下班。第三个，我们也建议可以使用大众运输系统来取代目前每个人都开车子进入园区。那第四个，我们是建议是不是可以采取单号或3号的方式来进入园区？科学园区管理局对此回应。大市的交通问题，因从来唔捌计划外，而且甲县市政府也轮流举办会议研究。不过，若是要强制厂商配合分时间上下班，甲依照车牌单双号内容，确实有难度。我们一直有在鼓励厂商呢，能够鼓励员工能够分时上班。厂商目前也做到给厂的员工呢做弹性上下班的时间。那另外呢，至于车牌的部分呢，所谓的单号、双号的来限定，这个目前都是监理相关的法规都没有这样强制限定，所以园区我们也没有办法这样强制限定厂商的员工要这个分单号、双号入区。管理局指出，目前园区的部分路段已经有汽机车分流，园区内底各有5条巡回巴士。未来除了会配合县市政府的交通控制系统，佮加上园区内底 AI 智慧系统，甲县市政府共同合作，找出解决塞车问题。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科技公园，咱换来关心农业。台南新市区才有农民讲，自米番麦价销较歹，规期开放民众入去园呢，满一支才5块。总是台南市农业局也出来说明讲，这站番麦饲草也算平棒，虽然是种做迄片园的农民家己个人应变的做法。另外嘛提醒讲，番麦秋冬天会较好价，望农民上好就要照这开种做。民众欢喜的享受做农民的趣味，虽然是大日头，不过亲手办的番麦一穗只要5块，老真济官嘛感觉真价值。对，改早加死啦！因为这一穗5块足俗呢。啊，你若像一般人咧卖，拢差不多100块，7穗8穗啦。伊卖红改菜啊！一穗的番麦只要5块。哪会有一款蓬勃的价销？原来是农民家己收的番麦，送到市场价销无好，规期开放，互民众家己来采，省一点仔工补贴一寡本钱。费啊，运费啊，搁想啊钱袂好啦，无偌好空啦。你看这物件吼，互农民一支5块，互伊家己买，为兴趣啦，安尼啦。
万岁的番麦7岁50块，家己万的番麦1岁只要5块。消息一出，互农政单位是真紧张，赶紧来了解，原因是这批番麦的品相无好，农民想出来的变通办法，目前并不是番麦需求的旺季。一般市场的价销10公斤大约20块到30块，价销阁算稳定。路局嘛表示，适用的番麦，秋冬的季节需求较大，热天的市场需求较少。提醒农友，都按照实龄分线来进，防线风险，确保收益。以上政府台南报道。再来讲，今年初中南部发生有农民烧钱买肥料，买手农委会才来推出徛名反腐肥料的制度。但肥料已经较无欠了，农委会阁宣布要推出徛名制第2代，甲农民斗准则1分地落偌济肥，算出合理的额，袂当买过头。几个月前，中南部农会仓库出现无肥料的状况，疫情造成农民惊吓来抢肥，肥料一包难求。农委会只好推出实名制有个补助，供应市场7成肥料的台肥公司无煤无机的生产，精算1成时的量。总算和各县市配送量拢超过5个量。在假日的时候，我们也都没有休息所有人员是24小时在轮班在开车。农委会认为肥料无够欠货，决定继续推行实名制2.0，控制农民买的数量。以利基做的尺仔来看，合理野肥大约是41包。那农民进前买的数量已经达到这个量，刷下来就袂当搁买。农委会认为安内当引导合理的野肥。我们不希望说，因为肥料相对于其他国际其他国家相对便宜，也不要因为肥料便宜，大家都滥施肥因为施用太多的肥料对土壤的酸化对土壤的地力的维持是很不利的农委会强调，实名制袂退场。买肥料到场登记就当领货，逐包嘛继续来补助40块，但嘛定出无共作物所需要合理野肥的数量，农民袂当超买，将来嘛会推出配合合理化野肥的奖励。记者王兴忠台北报道。英国咱台湾猪肉出口是亚洲国家排第1坎的，谁知影讲1997年因为走私的肉品引起猪济口蹄疫，一冬来就灭掉400万只的猪仔囝。人讲日月吹白近2钱，岁月经过23年，台湾安怎样接领口蹄疫呢？咱来看公视台语台新闻专题报道。2018年，台湾第3摆停止注口蹄疫的疫苗，想要备针，为着要确保猪仔真正有健康，防检局是甲无注有放射的活体猪放伫个肉品拍卖市场，想要验看卖是毋是真正环境内底含体内拢无病毒。讲咱掠一批猪仔，迄猪仔拢完全拢毋捌煮过用啥，拢无保护就对啦。咱就起来掠去咧肉品市场，上界容易污染的一个所在啦，北、中、南，甚至伫花东啦，全部拢过关。唔若用活猪做试验，防检局也派兽医伫咧屠宰场，准讲猪仔的身体有各样，就即时通报。这2年伫咧运送猪仔的车顶也拢有设 GPS 系统，就是要一路追踪运送猪仔的过程。运输车啦，拖拉机啊，全部拢要装 GPS。动物伊若有感染，那调查讲有运输出去，阮嘛当会去找着讲伊所有经过的所在，阮拢会当来调查出来。用科学和数据来监测做防疫。防检局讲，全台湾的猪仔伫咧备针进前，有超过9成拢有注有放射，除了有抗体，就有8成。对饲猪产业各中央的防检机关、各部会同齐合作，加强边境的管控，避免有人偷炸猪肉入来，也要抵挡非洲猪瘟的疫情。台湾嘛是亚洲上界大的猪肉出口国，小起日本的年产值就有600亿。不过1997年，因为有人走私猪肉入来台湾，转爆发口蹄疫，去防灭掉的就404万只猪，超过1700多亿拢损失。2009年和2016年，全台湾的猪仔停止注口蹄疫疫苗，不过拢备针失败。到2018年是搁试第3摆，伫咧2020年6月份，世界动物卫生组织正式公告。
台湾偏湖和马祖脱离口蹄疫疫区。台湾的政府呢，对这个用地的这个业者实在是真正的帮助，甲因做诊断也免钱，甲因做伊个要安怎来防疫拢免钱，啊，真济这疫苗呢，迄拢计数拢真低呢。非洲猪瘟的关系吼，中国大陆呢世界真悬咱目前呢伫6月份呢平均全国平均每公斤77块左右。未来呢，因为咱甲国际接轨希望咱的猪价会使维持伫平均呢到70至80中间。抵挡口蹄疫23年过，台湾伫即阵总算拍赢一场战役。不过要重新回去到1990年亚洲上界大的猪肉出口国这个地位，消灭本土性的猪只，会是后一个挑战。记者阿明金林辉天让随丹保罗综合报道。过来讲，顶礼拜台中市凤冈科技大学13个各方面有较不便身心障碍学生，伫咧炎天赤日头下经过8天7暝，用手练的脚踏车达成环岛的旅行。地势关键，一空一徛辛苦，因也拢总来克服了。在轮椅顶悬准备要坐起哩，用手练的脚踏车，对陈同学来讲，就是一个考验。真无简单，才坐起哩，就已经规身躯干。不耐热，所以我流汗流得很严重。因为肢体障碍，陈同学平常时都是坐轮椅，但是即届用这个手练的脚踏车完成8天7暝环岛路程，过程当中虽然真辛苦，但是都是靠意志拼落。上坡是你力气要够大才有办法爬上去，然后下坡的话，因为车速可能会过快，你可能没办法控制。就是逼自己，把自己逼紧一点，然后让自己跟过去这个路段。这寡囡仔拢是身心障碍学生，即届为着要肯定家己，组队用手练的脚踏车来环岛，甲一般脚踏车无共。手练的脚踏车就是靠手骨的力头，还有双手来控制动作，专程370公里的路程，以8天7暝来完成，一天是爱骑50至70公里。啊，若是随行的老师是表示，都要把透早甲陪阿嬷来骑，佮要随时注意学生的体能甲因的状况。我们大概就5公里就会停下来补水，那补水包括老师，包括后面的补给车的人都会全部一拥而上，帮大家一直补充。带队的辅导老师表示，这寡身心障碍学生爱用比一般人更较大的精神甲耐力，才会当完成环岛，而且透过家己的力量体验这块美丽的土地以外，卖当互家己得到成就感甲肯定，证明家己的坚持，卖当完成梦想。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话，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文明破折甲坎坷，有当阵台湾歌会安慰咱的心灵。但即马这个时代，连坐轮椅都有在条宽岛，你甲看，讲生命的勇士，真正值得咱来钦服。来听这条运命的歌词，见面讲人生运命多风霜，啥人无波浪，只有境界爱坚强。唔通来悲伤，提出着咱的笑容，坚定意志向前冲，唔通互运命来安排，期待早日的成功。相信讲一寡老辈、一寡中年的朋友，听到这条歌，无定你会感觉讲熟悉。是啦，这就是演过电视的布袋戏，六合仙书主题歌。讲起来，这条歌吼，轰动感动人，尤其国情特别要提出来讲。这也是一个轮椅的勇士，家己作词作曲主唱的。这条运命的歌，袂像进前大声歌讲口碑，主唱人何天，伊本身也是坐轮椅牙拐的人。伊见面就讲人生宛如走马灯，亲像舞台顶，做不着坎坷，咱来大声向出运命，我向你挑战。何天迄当阵唱这条歌，经过布袋戏的宣传大轰动，落尾人也称呼伊叫做轮椅的歌王。照国情所在，伊到即当阵，伫咧南部地区，共款是伫咧演唱。本地何天，伊的正名叫做王冠仁，冠军的冠，人生的人。即当阵伊改名叫做王博士。啊，这个士吼是军事唱的士，毋是乌士的士，是红士的士。王博士，伊到即嘛佫拍拼伫咧唱歌，因为伊是生命的勇士。歌词第2拍伊安怎样写？伊讲寒冬过了有春风，毋通来晃动。做人境界爱坚强，自然无创伤。提出着咱的笑容，坚定意志向前冲，唔通互运命来安排，期待早日会成功。听这条歌，想到永早布袋戏内底无共款的角色，有无共款的主题歌。你讲吼，我不全必雕后歌，甚至讲
造物江湖的流浪的冷松子，嘛有迄个主题歌，佫有讲流浪对沙漠来到中原。月娘照着半身光的苦海女神娘，嘛有伊的主题歌。各种嘛相信讲，甲我年岁相当遮的中立的朋友，听着这条歌，你的眼睛一定会浮出玉合仙书，伫咧劝世，伫咧鼓励人讲，唔通互运命来安排，这款的勇气啦。过来，咱嘛关心讲，毋是干那个人唔通互运命来安排，连国家嘛都爱拼进步。因为对明仔载起，中华关岛港道无人驾驶的自动巴士开始伫咧载人客，这是规只拢咱国内家己研究设计的新型车，嘛是头一台去得到点车路顶营运载客的牌照的自动车。当然嘛代表咱台湾踮伫咧无人驾驶的交通工具的研究顶头的进步甲发展，咱做伙来看卖。自动驾驶的世代巴士驶伫咧鹿港真闹热的市中心，就算拄着人甲车停的时阵，嘛有法度判断。车辆研究测试中心甲民间的业者合作，甲英国伫车顶装整合自动驾驶系统无共款。这台巴士规台车为底盘甲操作系统，拢是台湾人家己研发的。15就要开始载人客，会行驶伫中滨工业区的观光工厂，未来嘛会进入鹿港的市区，拢总有12.6公里长。它是双向都可以行驶，所以它具备的是有360度的一个感测的范围，所以从整个刹车控制、转向控制，整个控制器都是车辆中心它自行开发，它的响应跟安全性它会更高。经济部处长林全玲指出，这台巴士摕到全台湾第1张，会当营运的自动驾驶车的牌照，嘛创下真济第一。这个自制率高达90%以上，现在目前是全世界最长的一个这个公共运行服务的无人载具的一个这样的一个示范运行。参与研发的科技业者表示，这台巴士上大的价值是整合5G的产业链，有带头的效应。我们看好的是未来在整个技术研发过程中，整个产业链所带起的大量的一个产业产值的部分，那特别是跟周边5G 应用所产生的一个价值服务的部分。这只会当营运的自动驾驶车，上侪会当载15个人客，第一台的价值是4000万，未来若是量产，成本会当降低到1000多万，就会当伫工业区的厂站提供搬车甲制接，搁有学校甲观光等等的用途。研发单位表示，受到国内法规的限制，无人咧驶的自动驾驶巴士。会伫车顶配置安全人员，以防发生意外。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中央研究院经过长期间观察，发觉伫咧大屯山、大油坑和擎天岗附近遮，有一搭500公尺宽、2公里深的火山通道。就是讲，万不利大屯火山若喷发，岩浆可能就是会对这空出来。学者嘛分析讲，外国普遍的拢是火山喷发过了后，才知影通道伫倒位。台湾大生找到这条通道，当然也较有可能预防大生。温度正高，一直青白显，这是伫咧草山、大油坑甲小营溪附近定定看到的情形。中兴院研究团队经过长时间的研究，证实大屯火山是活火山。今年也第一遍观测到大屯火山的火山通道。地震一般都是会很散乱的，那为什么会有这么集中的地震？集中在一个好像一个地底下的烟囱，科学家们推断就是说，因为我们知道底下有岩浆库，那岩浆库当然就有所谓的很高温的这些气体或者压力，它就会一直要释放出来。今年累月它可能上来的时候，还找到在大油坑这边看起来它就是相对比较弱。研究团队用相差分地动定位法，甲2014年到2017年大屯火山所观测的地动图贴起来，发现伫咧大油坑甲擎天岗附近有一个2公里深、直径500公尺的火山通道。未来若是火山喷发，就有可能从这种通道喷出来。岩浆它上来，但造成的一个通道，所以有很多地震。但在阳明山是我们没有岩浆喷发，但是还是有这么积极的地震的活动，还有别的落带，我们并不了解，所以我们不能排除，就是说，说明它从旗津山喷出来，怎么是加强侦测或者很多防灾的后续的动作。以台湾来看，南苏绿岛是死火山，也若孤山岛加大屯火山拢也伫咧活动，无法度排除有喷发的可能性。目前伫咧大屯火山群有部署40个地动站，伫咧还未喷发的时阵，就先接合火山通道的位置，提供自然预警加防灾协助。因为大屯火山群就伫咧首都台北的附近，若有任何变化，拢正受注意。记者综合报道。咱来讲一个对马来西亚嫁来台湾的女性，名叫 Smelling。
对4年前开始，伊就踮网络写出一个频道，叫做极限破台语。原来就是将家己一字一句学台语的过程，拢总录出来播出。刷落去，伊阁用台语消解台湾的食食和地方的特色。台语安怎样学，才会愈紧愈好？咱换来听史妙玲甲咱讲互清楚。嗨，我是马来西亚来学台语学个歹了的史妙玲。伊是史莫林讲台语的开口真特殊，嘛真古锥。伊是马来西亚人，原本完全袂晓讲台语，到台湾读册，伫台湾结婚成家了后，这4档以来，毋但真认真咧学台语，阁成立家己的 YouTube 频道，极限破台语，甲家己学台语的过程记录落来，阁看到行大专台用台语介绍各地的特色。产土鱼咧，灰条，还是石贴啊？啥都要用台语，伊讲台语开口特别好。发现台湾人讲台语足有开口的，不管是足受气，还是足伤心、足欢喜，用台语讲就是特别有感觉。虽然家己讲是破台语，不过史莫林真敢讲，嘛真愿意讲，这是伊学台语上大的秘诀。满满的风大米粉，因为遮风大，但是无啥物落雨。这个就是米粉的厝，哇，足侪米粉的。伊讲台语上困难的是字拢共款，也毋过声调一转，意思都完全无共。因为安尼闹袂少笑话。就是有足侪细细开口，你爱注意。若是你讲唔对，你的意思就完全无共的，完全无共。含我家己是台湾人，就要袂晓讲啊，所以我感觉伊会当坚持落来，我感觉伊实在足厉害的。我就感觉讲一个语言就是定讲，安尼才会进步。伊就是要安尼想要安尼练习，翕互大家看，就互大家笑笑，安尼就好啊。史莫林翁婿嘛是一个 YouTuber， 伊担任太太的名师、司机等等，真支持伊用心来学习的精神。因讲未来会继续用轻松欢喜的态度来和大家分享马来西亚人的台语生活。记者由郑国聪人台北报道。再来讲，经济部工业局和清华大学合作。协助屏东李港遮一搭专门咧种红龙果的大片农场技术转型，经过现代网络的科技和上先进的无人飞机斗出力，尽量设法要替农民增加收入，嘛提升台湾农业生产的价值。规片看过去拢是在种火龙果，这是屏东李港的一搭农场，总共有11公顷。为着要管理遮大间的农场，因全采用清代 AIoT 技术。和种植通更较轻松，可以用空拍机照射那个拍摄出来，让我们知道花有多少，那我们就可以预估我们的产量。那还有土壤监控跟 GPS 定位的系统，甲现代科技应用伫农场内底，使智慧农业所谓正精式，随时监控土地温度和湿度。佮利用 AI 人工智慧技术来算花的数量，而且未来会给偌济子。我们做数据监控，就是第一个自动化，第二个节省人力，第三个减少失误。透过 AI， 透过这些无人机各种的科技来讲，我们可以让授粉等于说提高它的授粉的这个成功率。经济部工业局和清华大学智慧农业办公室协助农场应用 AI 技术数位转型，也是为着未来农业欠工提早做准备。大型农场。机械化，包括智慧化的管理呢，算是未来的主流。也面对呢农村人口高龄化，而且少子化，整个人力呢农村的劳动力呢永远的不足的当中呢，这是一个未来很重要的趋势。透过专家、资金和技术的整合，结合科技，让农场成功转型，增加农民的收入，也通提升咱台湾的农业产值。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讲，屏东东港遮三强社区对3年前开始，就进行社区营造，邀请外国的艺术家来甲农村的古早厝壁倒涂面，拢画做艺术品。未来阁计划要利用地理上的好条件，吸引愈侪人客来建设东港三强社区的美丽。进入社区里的100年古厝，毋但整理甲真舒适，边仔阁有生态池、凉亭啊。这是屏东潮州的三强社区。这几年因为农村道道没落，因全开始投入社区改造。老宅活化的话，结果经过106、107、108，3年呢，把这个老宅活化成这样。接着呢，因为我们有参加那个潮州市常办嘉年华，所以认识这些艺术家，不然你们来我们的社区，帮我们照顾我们的社区。三强社区发展协会
为着让社区的彩画更较水，也邀请国外艺术家来社区驻点创作。着酒店公所也强调，因为三强社区活动港溪，未来按算要结合附近的乡镇，规划一寡适合一家大细来佚佗的行程。期待是说，它是一个东港溪的一个亮点。包括未来的河川局的魅力河川，如果已经整治好的话，那这边又可以从直达万峦，不管是自行车啦，然后慢跑、健走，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亮点。人讲有心拍铁提升尖，三强社区申请经费来做社区改造，佮找国外艺术家斗帮赞，未来佮按算利用地理位置的优势，串联无团的旅游路线，吸引游客来遮耍。了解因为着社区的用心。记者综合报道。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地头详细资料。今日台北、新北、桃竹苗32度到37度，台中、彰化、云林、南投、嘉义31度到36度，台南、高雄、屏东28度到35度。宜兰花莲台东26度到35度，金马平湖30度到34度。感谢你收看下晡新闻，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大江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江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头家啦。今仔日要甲大家绍介的词，就是咱做工课定定会用到的家私。家私汉字写作家私，罗马字写作哥A家私伊私，家甲私拢是第一条。伫生活中，咱会用到真侪家私，亲像做工的时、修理物件的时、烧拍的时。喂，唔通烧拍啦！只要是用得到的，咱拢会当讲是家私。较细汉的会讲家私头啊。喂，你好。哦，恁讲恁兜有一款物件歹去啊？好啦好啦。师傅，你有炸家私过来修理啊？我头家啦，请问恁兜有啥物物件要修理啊？亲像这台电风的挂落去，就要用罗赖吧，甲锁好安，较袂冷气。啊，若像这块茶椅啊，酷酷显，我就会用片子甲钉啊背起来，用钢腿啊钉新的钉啊。安尼椅仔才会用。我们若是头家，嘛是一个电器的医生，处理电器问题时，定定爱用电线。为着无法互伊烧拍电，我拢会用电火布，甲接线的所在甜甜好好势，较袂危险。另外，甲大家介绍我上常用的家私，就是文公尺。这种尺唔但会当好春秋，阁有真侪特别的刻度，会当算出好吉条的寸尺。为着要提供乡亲阁较齐全的服务，做头家我开动笔，下一寡接饭的家私，亲像这支电钻啊，咱即马就来装看卖。来，你过来。这就是人讲吼，无内在，阁嫌家私歹。
明明是家己无才调，煞来嫌家师无够好。溜家师头啊，罗赖吧，片子，贡腿啊，电火布，文公笑，电砖啊，无内材，阁嫌家师歹。若需要头家服务的所在，一通电话，家师摕来，我随到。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